你觉得天文是怎么回事？我们选址的目标呢是要到那个山顶上，看看这儿是不是适合放望远镜。他们就觉得我是个怪人。左满舵，右满舵。我爱爬山，我最恨爬山。我如果拿一面镜子放到300光年以外，那就完全有可能看到清朝了吧？前年吧，开始面向科学人员、科学家征召航天员了。有这个机会，为什么不报一个试？其实这样才能跟宇宙走得更近呀。那你为什么那么喜欢拍星空？漂亮啊，美呀、看了那么久没拍腻了，怎么能拍腻呢？你是不是想着拍腻呢？确实太漂亮。我的太阳基地就在地方。8级要盘的话，这是很高的精分呐。外行的评价对我们来说是无所谓的啊，我们自己知道这个东西它是有意义的。孩子没有见过星空，屋里走出来，然后抬头看到银河的时候，那学生直接就哭了。有多少人见过星空？大家不要低头去忙碌的工作，好好的欣赏这个优美的星空。